滑到终点啦！呜呼呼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呜呼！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！呜呼！再来最后一次！呜呼！
啊，有清蒸章鱼、红烧章鱼、铁板章鱼、蒜蓉章鱼。怎么全是章鱼啊？没有其他的鱼吗？啊，还有鱿鱼，可以做烤鱿鱼、炸鱿鱼、炒鱿鱼。海蜇，为什么提起海蜇你就不报菜名了？因为海蜇只有凉拌好吃，没有别的做法了。真的啊，我也想不到凉拌之外的做法。